OK， 好，好，就为第5段开始吼。是。好，今生听了感想2、3项。第一，平素好品行，了解好品行，有大必应伫有大必应伫危险的时，危险的时。是。第二，上主熬替伊的百姓开活路，了解。第三，刀剑的面前也有恩典，了解。好，这第一段你敢买来读一遍？真先听了感想2、3项。第一，平素好品行，有大必应伫危险的时。第二，上主熬替伊的百姓开活路。第三，刀剑的面前也有恩典。好，敢买继续读完后一段。好，讲煞就去挂讲啊哪就去挂讲啊哪，探听迄个情形，到位看见官府有替遐个妇人囡仔去草厝互因住，若有刑法，也有灵敏。灵敏是安怎讲？是安尼讲诶，灵敏就是怜悯。好，了解。灵敏，所以讲会讲可怜，袂讲可怜。可怜，也是两个音拢有。灵这个字两个音拢会使读，怜还是灵拢会使。好，了解。好，搁有灵敏，实在是对。嘿，对。哦，有，我有看到你分享的画面是第8，这是第8条，这所以变调变这韵。我嘛定定袂记啊，但是有一个迄个接，另外一个是另外一个音，迄个接加接，所以讲第使记得伊是第8条，较接。所以都甲记做讲两个拢是第8条吼，一个是叫做接，一个叫做接，接，嘿，接因为可以头前变调变接，接韵吼，接讲，譬如讲迄个人 frequently 啦吼，较接来，较接来，你有闲较接来安尼吼，较接来，对，所以这个接，另外就是这个接吼。另外佫讲迄个怜甲灵吼，是。灵好，了解。两个音拢会使吼，当然是灵读册音，一个白话音啦吼。好，了解。灵敏应该是白话音啦。哦。我嘛毋知，其实反正就是一个读册音，一个白话音。是，按两个音拢有。好，拄则读到好，实在是对。继续吼。搁看遐个厝，济消费是啥物？济消费。即个消费即个词，爱读。济消费。消费应该是烧毁。原来是安尼。好，我来记一下。消费。书店无收一个，所以讲应该是两个词甲伊。废嘛，废话吼。系，若是伫找台去找有迄个大英 Amway 大英书店有，其他无，其他也无收。我来记一下，消费，系啦，会使收到即个词。好，继续吼。济消费内底是最烦的万人堆，万人堆是啥物？
最烦的万丁堆。我咧讲头前个哦，迄个字，这消费内底是最烦的万人堆。嘿，万人，万人堆是毋是？嘿，人家华语讲千人冢。哦，所以迄个堆是种的意思，堆。我看系卖啊，亲像有迄有呢，对，第二点有修即个词呢，就是万人堆即个词，哇，足厉害。安尼吼，我毋知，我来查看卖。好，我嘛是拄则找才知影。嘿啊，就是你讲的迄个意思。OK，好，就是无名的无名无姓的人的迄个坟墓啦吼。哦，好，原来台语是安尼讲，所以讲无名无姓的墓仔埔。对。因为之前我拢无听过即个词，若是台语无听过，华语其实嘛无听过。但华语想讲千人冢是啥物意思？就是知影迄个里面的意思会知影，毋过若是专门的词我就毋知。就是即个意思尔。哦，好，了解。敢是亲像迄款乱葬岗，也是啥物的意思？对，也是无共。也是共款的意思吼。好，了解。好，继续。最烦的内底是最烦的万人堆。即间。迄个千人冢，迄个冢跳，其实跳我之前有听过跳啊波即个词，就是蒙啊波，跳啊波，跳吼，迄个头前个跳吼，所以千人跳吼。跳波嘿是跳波吼。嘿，好，即间也有，迄间也有，土有必魂是啥物？土有必魂，顶面青。好，即句完全看无。土有必魂，敢是土地意思？土骹迄个必魂呢？必魂是裂痕 crack。是即个意思哟。好，我来记一个必魂。原来必魂是即个。对，好。等我一个我来记一个。必魂。好，必魂。土，所以讲是土，即个土敢是真正就是土骹的意思。应该就是土骹的土啊。土，好，土有必魂，顶面青青，好青青，毋知影意思。青青。查一下吼。对，好。青是一般是讲冷的物件啦吼，青。应该是查即个青。青，就是胸口叉。青。OK，敢若咱捌查过。有呢，有青青，有第二就有收啊，讲是去加仑笋。漳州腔叫青青吼。青，好。听着甲会青起来。就是去加仑笋。去加仑笋。好，真好。顶面青。安尼了解。是。这段就长，甲伊读煞好啊。好。金星徛伫因的顶面，宛然徛伫阴间，花心肝为着因艰苦。叫讲死人啊，起来，写诗毋起来，认你的罪啊！死人啊，你若认你的罪，你有缘就死，因为你的死是公道，是你死
伫你的罪过，了解。若是你应该有是你死伫你的罪过。死伫你的罪过，好，爱变掉死伫你的罪过。若是你有认罪，你的什么啊？身体应该是身躯。这个是有忧好。你的身躯虽然死，你的灵魂未得到我啦。是。圣册讲，咱若认罪，上帝公义，得要赦免咱的罪，洗除咱的歹。这个洗除敢是华语的洗除迄个意思？洗除咱的歹，好，了解。世人啊，太唔起，这敢是爱读轻声较对，太唔起安尼，安尼较啥意思？较顺好，太唔起慢食，好，这个我就唔知啊，慢食是虾米？慢食。抓遐慢食。我认你做甲所多玛五毛粒的人上。五毛粒就知影这个典故啊。毋过慢食是虾米？我看觅。上精类。好，来查看觅，敢会使找着慢食。慢食。咁就是慢车的意思。我之前听伊音是慢车呢。原来伊本地音是慢食。就是台里店有收，你有看到吼？我即马这是干利店。慢食干利店嘛有收，较慢的。我之前听较慢，嘿啊！我之前听音拢是慢车呢，慢车。嘿啊，你敢嘛是有听着？慢车是。嘿。但我对啦，我较早嘛是讲慢车是吼。就是讲慢车已经有够文的啊，就是亲像歌仔册啊，也是毋过有当时就是听人生活中的讲话嘛是安尼讲慢车，慢车嘿慢车嘿，原来伊有慢食即个音头摆看到，好，我来记起来。嘿啊，慢车嘿啊，台里店嘛是有收慢车即个音。慢车。慢车，佮有慢车时，慢车时，慢车，佮有慢车时，即个词，慢车时，好，今仔日学到真侪好的词，好，继续吼，我看了慢食，我令你做甲索多玛五毛粒的人上种类，因若有得救，了解有得救的愿望，吼，安尼得救的愿望，恁也差不多啦。保罗讲，逐人着幸福伫做时代，幸福伫做时代有关病的，幸福伫做时代有关病的，后壁了解。头前嘛了解幸福，了解迄个做时代是啥物意思？做时代。做时代。我敢若知影时代人，毋过做时代是啥物意思？做时代，嘿。但是我感觉伊即个做时代，罗马书第13章第1节，咱来看，比较来查好嘛。来看好，做时代，
罗马林书，再来我想学本，罗马林书第三第十一。台语这叫做什么本？ Everyone must 啊 submit himself to the governing authorities。所以做时段就是 governing 的意思哟。对，做时段， 13章第1章嘛，吼。对，第一章。因为其有官兵的，无毋是对上帝出。等下吼，我查一个，我为什么袂当选版本啊？因为这是翻译的吼，所以我本这直接跳过无翻。啥物？英文版的 KJV 好原文吼。做时段。这个 ASV 我拿来甲看一下。Okay, KJV 是 Let every soul be subject unto the higher powers, for there is no power. 刚才嘛是讲个 higher powers. 系啊。Let every soul be in subjection to the higher powers, for there is no power but of God. And the powers that be of God. 所以拢无法敢若翻这个有官兵的。做时大，咱来看原文吼。个人掌管在上，这啦。掌管的在上的人，掌管的人。所以讲做时段是，所以讲做时段毋若有迄个长辈的意思，嘛有掌管者的意思。毋是做时段本来就是长辈，但是这只掌管者是这个，长辈是这个，伊这个原文应该就是讲在高位。在高位的就是 higher powers 的意思。做时段是 higher powers、higher rank。higher rank、higher power，因为伊这只伊敢若翻一个尔，伊敢若翻一个 power 尔 ，higher 啦，可能意思就是 higher 就是啊，因为敢若 power，咱来看原文嘛吼。每一个人官兵是一字吼，是一字。官兵是高位居高位，所以讲迄个是做时段就是居高位。对。所以做时段其实是居高位啦吼。好，了解。对。大概有把这两个字拢翻出来，我看 KJV 什么拢敢若写 higher power 安尼。就是话本对家嘛是敢若做官兵的，嘛是无翻。巴克礼拜是我相信的版本，就是真正是对原文迄个翻译，翻来的。最忠实的原文是安怎的，就安怎翻的。最时段，了解。好，继续读吼。好，最时段有官兵的，有官兵的，爱倾写有官兵的，因为见。主要是兵是第三声。真好，因为见有官兵的，也是见有官兵的，这个见是啥物？见若是有官兵的。见，所以讲就是见，就是看到的意思吼。见有官兵的，无毋是对上帝出，了解上出。所有的官兵拢是上帝所定着。罗马13章第1节，安尼吼。好戆人啊，你写书造反来
哎，看走出反罪，走反来出罪啊！你唔那得罪上帝，也得罪官府啦。好，这段长长哦读了，你敢要来读一哦，遍？来，好，我来读吼。我袂记为什么讲到这个达巴尼事件来呢？因我看觅，敢是就是伊发生伫伊附近，伊住诶所在哦附近，哦哦，嘿，可能是你教知的这个位啊，嘿啊嘿啊，嘿，就是迄个外公啊我讲那呐，嘿，遐，嘿嘿嘿，哦哦哦，我伫来讲啊，有一个传道书叫做专哦，宪，先嘿，生伊伫遐做传道，听土匪迄个要来就甲通真的会友，赶紧走嗯去唱山。嗯诶，是人，我当咧看头前1915年热天土匪以清风嗯，入侵台湾水地，诶，忽然间讲对遮来，今年3月就并要福音书院嗯长真欢喜，特别来访问真心，甲伊谈论前途的事，若阵天使到来总伊力，讲了就规落祈祷，4月就入学，福音书院迄时也叫做大学。OK，讲到即只来，好，好来，嘿，是，吼，好，拄则是到遮吼。嗯讲煞就去外公仔那探听迄个情形，到位看见官府有替遐个妇人囡仔去草厝互因住，若有刑罚也有人命，实在是着。搁看遐个厝，济济烧毁，嗯，内底是罪犯的万人堆，一间也有，迄间也有。即个罪犯的万人堆，即只变成讲是毋是就是嘿，是伊呃，诶尸体，应该是尸体尔吼，因为你伫咧厝内无可能有即个哎呀，有迄木个蒙阿波，嘿嘿嘿啊，一间也有，迄间也有，土有壁痕，顶面青青，真生徛伫因的顶面，蜿蜒徛伫阴间，心肝为着因艰苦，叫嗯讲世人啊，起来起来，啥事毋起来认你的罪啊！世嗯人啊，你若认你的罪，你有缘着死，因为你的死是公道，是你死伫你的罪过。但是嗯你有认罪，你的身躯虽然死，你的灵魂要得到活力。圣册讲，咱若认罪，上帝公义得要赦免咱的罪，洗除咱的歹世人啊，太毋起啊！啊，万只，我认你做甲索多玛五粒的人上种类，因若有得救的愿望，恁也差不多啦。保嗯罗讲，逐人着降服伫做事大有权柄的，因为见有权柄的，毋是对上帝出，所有的权柄，拢是上帝的所定着，嗯拢是上帝所定着。罗马前书第13章第1节。嗯，好，诶，后壁上尾三段嘛我有个睇一读，嘿嘿嘿，戆人啊！你啥事造反来处罪啊？你若
得罪上帝，也得罪官府啦。嗯，好，讲到遮是因为伊去讲啊哪做啥？伊本来是讲就去伊是教册啊，伊伫咧教册，去讲啊哪遮教册。应该是安尼吼。袂记啊。吓，我记得是安尼好。安尼无咱毋是，伊敢是要咧教册，抑是已经爱去传道啊？已经教册了后，伊去传道，敢是1915年了后，伫内公啊那嘿收亏受掠，嘿，过年3月就并要入福音书院啊，嘿啊，伊换去福音书院。开始敢若是要开始爱做传道书，敢是即个意思？看袂出。不能讲对遮所识对教，所识对教，嘿，已经太平，准人交通真省就去山坝庄找太阳兄，伊是昨年真省的人，伊也讲因互土匪拍惊，后来带阮去探即个会友。迄个会友平素是热心过朴实，所以伊是来即遮找伊的朋友来兼温情人吼。是，迄个叫什么兄？太阳兄。去找伊太阳兄，甲伊讲遮发生什么代志安尼。是，好。拄则发生过嘛，所以伊看迄个情形，什物好小气，厝拢小可烧毁去。是，原来。OK，好。故事到遮吼，后一段就是讲请赦免真心大后尾就是入大学去读书的代志吼，另外一段代志。对，就是内底插一段即个大巴黎事件伫内底。对。对啊。好，咱来换读另外一本吼。好。来，我先甲添落来，稍等。好。